救国团基隆市团委会结合信义及暖暖团委会共同举办捐血活动，包括二路元帅、财神庙慈善会以及基隆市议员张耿辉都积极响应，呼吁社会大众捐血一袋救人一命，纾解血荒。最后总共募得223袋的热血。因为现在前台政治解雇缺血的现象，需要我们市民好朋友共同来挽袖你的衣袖，共同来捐出你一袋热血，来支援我们热血库血荒的时刻。然后我想这个非常有意义，也感谢我们基隆市团委会在我们总团部何主任的带领下，共同的来响应我们前台的捐血活动。包括二路元帅、财神庙慈善会捐赠牙膏、牙刷，以及善心人士朱先生致赠黑木耳健康饮品等赠礼，送给参加捐血的民众，为大家补充营养，也感谢大家踊跃捐血。记者吴俊松，基隆报道。